小王子，你好，我们的手呢，它最后加起来呢，会有6条运行人体阳气的经络通过，所以拍手操呢，可以激发人体阳气，达到一个预防和保健的作用。今天我们说一下这平时这个容易感冒、咳嗽、慢性咽炎和这个扁桃体炎的一个防治办法。我们还是用我们的手，因为人有2件宝，双手和大脑。这个我们这次选我们的大拇指，因为大拇指呢有一条肺经经过，就是我们中医讲的主管我们的呼吸道的一条经络。我们有时间呢，我们就这样上下提捏这个大拇指，每次30到50秒，每天3到5次，就这样，长期坚持，你的症状呢就会得到改善。